大雁南直山有虎，天降虎山行，卧虎离山。仙人指路。中炮。中炮吧，哪个中下？上吗？跪九吧。再上吧。再上吧，那个进左。进左，我升车。升举，升举什么？升举什么？啊，那就是从直接上。平六路，吃马。吃马？嗯。看住，不能让你吃。骑和吃马。要真正的书记。牛皮大话没一少说，气没少说。扯中炮。咋的，老弟呀？上。往下。出来。来出去。两个巨人怎么样？压得死死的。打个小兵。不对，不对，不对，把我就不对，骑兵杀炮。去。吃炮。蹭双狙啊！行，哟，这炮咋白白的送掉了？妻子咋白白的送了一炮，轻轻的上了哨。退一步，退一步有些，再退啥都不好办。说不退的我何解？退车，来我的炮，上吧。我的炮跑掉了，我讲你这个笑掉了，这黑的老花子蒙的。是这个什么朱棣杀了就杀了。啥？狙丢了？狙丢了？啥？不让你杀？我终于给报了仇了。杀朱棣，你杀吧。你杀掉我的狙，我杀掉朱棣，杀个炮，我还占你一个。炮马有的挑。对，我就杀掉朱棣，没治了。好。你我的马，我的炮有的挑，我先将这个狙给改。啥炮？不杀马。炮，不吃。进。再杀马。再杀马。杀了完炮还杀马？嗯。谢那是不可能的，送你个象就不错了，送你个象不错了，下不为你这杀马吃你的兵，那就把象给杀了吧，象杀，就是这个主意，舍兵还是舍马，你去看着办。哪一个我也不管不了，杀了就杀你吧。杀掉，我叫妈杀你，这个杀掉。换。杀个妈，你叫向你杀。是吗？你这个炮下的还早了吗？嗯，对。杀完炮的就是杀完妈的就杀炮。真是，开始。怎么一炮杀了？不杀了，我还不能上，这上去咔咔一架，呛声吃这去。我看了，这个就得呛。那你啥相？啥？一句话没有说的，那相。现在进个小卒，你上炮我就跟上。
凉的，居然怕那个城。快，想干啥去干。虽然我少一个局啊，实力不允许。我就上来了。瞎底炮。我直接上来，你还能怎么样？你能怎么样？小秋，上三楼吧。我上就上，风雨无阻，快快当当。再叫。你叫也没用。再叫。什么婚姻是吧？嗯。什么婚姻就不响应。现在不降了，降也降不住。就是降不住，你这中间一降，说起来出来，你还有什么动作，我的狙就过来了。你打到我的社会狙。现在我老将一出来，真的一降你就死定了。还想的那么美，我那个狙就来了，你跟老将干。嗯，滚吧。好了。嗯。这个傻子，现在我这么多的剧院骂，哎呀，太厉害了！这就厉害没办法，来个吃喝局，过来，马给吃掉！就这么好横，就这么好横，你能怎么办？将军，将军出来了，我的路已经铺好了，这局不能，炮不能回去。是的，不能打，不打，那子炮来了。哎呀啊，这么个情况，对决，平局过来，不对，一下子有这个。吃了，来上，上上去，将进，将进就能怎么办？就要去进来了。竹子给吃了。什么高招？没有高招，现在竹子吃了，现在是。那就过来，上炮。上炮跑炮，我得试脚。将军，不动，将军下来，下来，下去这先一脚，上来试看。这一将，进而不及上，想干什么就干，将上两将再说，将上两将，
将几将，我一举过。再一将，长将进。长将后浪推前浪，我就比江上怎么样？胜了。会不会吃？将军，你敢吃就吃。再降，只能上去，不敢下去。跳马，跳，跑不掉了，现在跑不掉了。谁说跑不掉？跳，你要有情况吗？冲回来了。有情况吗？这一降不就冲回来了吗？有情况。你就有情况，你敢吃马就抽回来，就给你上这个套。那这回吧，多的是局，我就这么豪横。你就我就多的是局，那就吃了。敢吃就吃。好不容易就把那个局给干死了，为啥不吃？小燕，是炮傻笑，照样是豪横。来出去。炮拆掉，马被吃掉。你选择可以吃，吃哪个都行。完了，这小子吃我的马丢了。你现在吃掉我的炮，你的马也丢了。出来怎么样？不行，为了。吃了我也就给干掉了，这对不起嘛。你杀了就行，我两个卒进去赢了嘛。行，你给杀了。进局，哎，开始，是，来将军，喂，上吧，上我这个士，你看下去吃。进，再将，换，再将，进，是不吃了开不上，退局，吃你的马，没马。那就再吃，将，再将，翠娟，嗯，吃马吃兵，来，平局过来，进。不像，退一个小局，感谢陈思望，感谢老妈，哎呀，这么多的小心心，感谢老妈，谢谢，谢谢齐武的支持啊，进，感谢送礼的老铁们，微笑。好，朱炮，来，退局，马，
再见。盖中间能盖啥？我根本不管，出价。叫住！一句。不会的，别背着还是怕三傻呢？有一个炮，啥都干不成。不对。杀！好会看、啊，你结束。回来，再讲。来，将军，出来。谁出来就行了，先。谁出来？我老将进去。我儿进。哟，上个是啊，没抽子了。出来，好好等着你。来，送个试吃去。送我就吃了。吃，你就吃。吃就吃了，你以为啥？你吃，干嘛？吃完了回来，再威胁一下妈。去。回去上去跑去上吧上我打局回你跑了我也跑进来教教这样我只能进去这大妈怎么样现在拴着我没劲了出来妈又没丢了妈再起就赢不了了赢不了了敢不敢吃我的桌不吃不吃老师落实了，落啥还是？进。什么话？进。吃的小兵。好平炮进将军将没用上没用谁说没用杀你左怎么样？杀我的卒，我就跑了，我就跑了。直接一报。这一点那个老卒，退炮，进。回去、啊、来真好啊正宗
再见。进来。再一讲，赶着就跑啊！过来，你看看，再一讲，啊，你走，来，使劲跑，上。送你个社，社，吃了掉虎泥山，懂不懂？看不到吗？白了。掉虎泥山。白了。